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Tracy， 我是 Baby， 欢迎来到我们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Tracy， 我是 Baby， 欢迎来到我们主少会生活，一点默契都没有。今天我们来做什么？今天我们要来做个实验。快点啦！我们今天的实验呢，就是一粒西瓜跟一包塑胶。我要塑胶打开我的西瓜，然后就听到砰声。别拿我的西瓜出来！西瓜，塑胶嘞？西瓜洗。不用啊，可是这个西瓜哦，这样站，它是躺着的。由于我们的西瓜它沾不到，所以我们决定要拿一个碗给它这样子沾，然后我们就这样子套上去。所以接下来这一步骤就是我们要套西瓜啦，看谁先包，谁弄它包，就是他吃完那粒西瓜。OK， 有1 kg 的塑胶哎。Let's go， 我们开始吧。啊，不要一条条绑啦，两条绑吧。我跟你讲，很难绑一下的哦，是不是？这是第一条，哎呦，第一条，下去了，两条绑，很难。那你会拿，他比好过你的。哎，这个是我帮你拉，你看到吗？还有这里面有个。呀，人家挑战怎么办哦？怎么那些人可以绑到100多条这样easy这样的？然后我们现在才绑几条吧，就觉得很累啊。看，你看，这，你要感谢我啊！江浙的天气啊，30多度啊，陪你在外面拍这样的东西，讲的东西啊，都是在房间里面的，小一些在 aircon 里面的嘛，这种烂口灯嘛。这啊，你不是要抱他，你要抱我啊！休息5分钟。A few moments later. 为什么我们突然间站这了嘞？我怕。因为可以跑得快。为什么还不要抱？为什么还不要抱？拉进去啊，拉进去啊！啊，流这了，流这了，你看了，啊，流这了，是他的汗还是我的汗？喂，他流汗了哎！喂，喷水啊，那边直接喷了，那边喷水啊！喷水啊！呀，我怕！天！还爆了！ Run. 灭了！哦！我的西瓜！哇，变成一球哎！我的西瓜！你看，整个变成一粒球上来，很恐怖哎！你看整个。那个壳变软掉哎，它直接软掉哎。完蛋了！你看上面，Oh my god！ 案发现场，案发现场。A few moments later.
终于爆了啊！热到啊，我要去换一件衣服啊，才来拍一个 ending 啊。这个西瓜嘞，我们刚才原本是想要这样子吃来惩罚自己的，可是太辛苦了。然后我觉得不要这样子吃，不好吃，因为不冷。所以呢，我打算给它切了，再放冰橱，晚上慢慢吃。然后小孩子的话，在家里不要这样子吃啦，因为其实是有点危险的。其实它这样抱上来呀，会有伤力啦。如果你是很靠近它的话，会随时被打到。我们的影片就这样子结束啦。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请记得多多按赞、分享，跟打开我们的YouTube 小铃铛。拜拜。玩到这样爽啊！现在还不是要扫地？哼，爽吗？西瓜好玩还是奶茶好玩？还要打扫，可怜。爱你哦，耶！